吗？来人啊，谁来帮帮我？哎呀，金宝，这咋回事啊？不哭了，叔叔来背你奶奶回去。奶奶，你睁开眼看看我啊！金宝不能没有你。金宝不哭了，奶奶没事，只是睡了一会儿。奶奶，你终于醒了，肯定饿了吧？我去煮粥给您吃。奶奶，粥来了，小心烫，我喂你。金宝，你别去了，奶奶的病快好了。没事的，奶奶，我有力气，您就在家好好歇着。金宝啊，你真是我的好孩子。